我经常做梦，梦见一切的起源，世界本来空无一物，混沌而死寂。黑暗里开始坠落金色的火焰，仿佛有人手持火把，一点一点地为我照亮幽暗的森林。 一直无比自豪并期待着，我将会成为王爵的那一天。然而可笑的是，我现在心里面只剩下一种东西。悲哀？不，是仇恨。你会杀我吗？不会，我会保护你。是你说的。 王爵何时独永远一起战斗？绝对不能让他离开！杀了他！源源不断的生命，为荣誉、财富、权力、争，而彼此厮杀，最终。 再渺小的希望，在绝望面前，都有无限大的可能。